你在干什么？啊！二哥，你不要冲动。刚刚是年淑媛的手绢掉在地上，我帮她捡起来。嗯，四弟，今天是你大喜之日，为什么你不陪着你的福晋，而跟年淑媛在这里？你不觉得这样会有损年淑媛的名声吗？我与年淑媛只是君子之交，二哥你这么说话，岂不是对她不敬？君子之交，男女之间哪有什么君子之交？ 太子，你这样说会不会太过分了点？过分？我有说错吗？哪里过分了？四弟，你既然已经娶了福晋了，就不要再缠着年淑媛了。二哥，你可以不尊重我，但是请你尊重淑媛。一口一个淑媛，叫的还真亲密啊！刚才在拜堂之时，你不就一直在盯着她看吗？ 你身为太子，当爱江山，才能爱美人。若你只想着爱美人，那岂不是随性自私了？我哪里自私啊？年淑媛最终会选择谁，跟谁在一起，当由年淑媛自己决定。当然了，明眼人都能看得出来，她的心。
只想着与年书媛卿卿我我儿女私情，这便是小爱。二哥，你可知道爱他之人除你之外，也还有别人？ 我知道你心里难过。我难过什么？自打进宫，你我就各自发誓，一个要做太子妃，一个要做四阿哥的福晋。而如今，我的愿望实现了，可你……是啊，有些事，即使想得再好。 计划的再周全，人心都是不可控制的。你是一个好姑娘，这么多阿哥和贵族公子，总有一个适合你的。只怕我也再难喜欢上别人了。姐姐，我其实…… 只想问你一个问题，你说，你为什么这么恨年书媛？你到底爱太子什么？妹妹是在怀疑我对太子的一片真心吗？自打进宫，你便对太子一往情深。说真的，我其实挺羡慕你的，能够这么轰轰烈烈。 撕心裂肺地爱着一个人一次，其实我自己也不知道我爱他什么。也许刚开始，我只是爱他皇太子的光环，爱他身为太子，却是如此的放荡不羁。可是后来我爱着，爱着。 就冒出了一个年书媛，没想到太子如此深爱书媛妹妹。太子是这个宫中最为权贵的人，
很多人都想巴结他，靠近他，只有宁书媛却不怎么理会他。我本以为他对他只是不甘心的占有欲罢了。那后来呢？后来我看到宁书媛为太子所做的一切，我知道我彻底输了。就像你说的，有时候我们会为一个听起来难以启齿而不堪的理由爱上一个人，然而一旦爱上了就分不清为何而爱，哪怕是跌倒了受伤了都在所不惜。即便因此做了更多不堪的事情，也可以被理解吗？有些事情我们做再多的努力都无法改变现实。可至少你得到了你的四阿哥。得到一个人和得到他的心是两件事。若是我能得到他的人，哪怕是一秒我都愿意。有时候我们总觉得幸福只与我们差了那么一点点，可谁又知道正是因为差的那一点，我们要花多少的代价才能换回来。姐姐，我希望你能够放下，放下了才会有希望。谢谢妹妹用心劝我，希望姐姐能够真的明白。你我一同入宫，情同姐妹，我真心希望你能够幸福。我也希望你能够幸福。凭什么说我不爱淑媛？我可以为她去死，你们还不是一样成亲了？胆小鬼吗？殿下，你来干什么？我来与殿下道别。道别？贺兰入宫已有数年，如今也已经到了婚配的年纪，是时候该离开了。这未尝不是一件好事啊。你出宫后找个好人家嫁了。可贺兰最想嫁的人是你。感情是不可以勉强的。我爱的是宁书媛，你也知道吧。也许今日一别既是永远，殿下是否愿意陪贺兰喝上一杯？司竹，把惠妃娘娘赏赐的酒拿来。
这样。太子殿下，昨天晚上你喝多了，现在贺兰已经是你的人了。什么我的人？我心里只有舒媛，只有舒媛。太子，其实我……你喜欢我，我没有喜欢你。一定是你陷害我的。我没有。不，我永远，永远都不会喜欢你。爷。参见惠妃娘娘。昨晚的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回娘娘，太子殿下已经把奴才送过去的酒喝下去了。那就好，办得不错，下去吧。这贺兰呢？贺兰，本宫也只能为你办到这儿了。以后的事情就全看你自己的造化了。太子殿下。什么事？贺兰只想告诉殿下，昨晚的事殿下大可不必担心。不必担心？发生那样的事情，我必须要和年淑媛道歉。贺兰不会告诉任何人，贺兰就当从来没有发生过。殿下，你想想，年淑媛如果知道了这件事情，她会有什么反应？你和她道歉，她就会原谅你吗？啊，淑媛妹妹，你来的正好，太子殿下来看你了。念书院，跟我走。舒媛，你只要记住，以后只要你开心就好，我会好好保护你的。啊，哥哥成了大将军，大阿哥被圈禁，荣县公主远嫁蒙古，只有宁秀姐姐嫁入了雍亲王府。人都散了，这无意斋早已不是原来的无意斋了。无论世事如何变迁，我对你的心永远不变。
恩县这孩子已经到了婚配年龄。啊，朕之前听你说的意思是欲将温县许配给年羹尧。温县与年羹尧二人出宫多时，这孤男寡女的，臣妾怕温县清誉受损。可据朕所知，这个年羹尧啊，对荣县还是念念不忘，始终放不下心，不然不会至今不娶。可臣妾知道，温县从小爱的就是年羹尧。是，此事朕呐，多多少少是有些了解的。朕倒觉得这是两个人的事情，必须让这两个人自己很清楚，不然的话，温县嫁给他也不会幸福的。那怎么行？我们堂堂一个公主，怎么能屈尊用大好的青春去等一个臣子？要不然这样吧，朕呐，再给温县公主支配一桩好的婚事。请皇上恕罪，臣妾觉得这年羹尧实在是不识抬举。哎呀，不要小题大做了，这感情的事情啊，你我都懂，可你我谁又能真正说得清楚呢？哎呀，朕的这帮子女们啊，一个一个都是轻重啊。毕竟皇上心里装的是天下，而他们心里装的却是自己。德妃啊，朕倍感欣慰。多谢皇上夸奖，臣妾出身卑微，承蒙皇恩，只希望能做皇上的知心人，时刻陪着皇上。好，好啊！你呀，跟四阿哥一样，都是懂朕的。四阿哥为人低调谦逊，也与世无争。那些功名利禄反而想要远离，获取一些清静，在这皇宫之中岂不是更为自在的事？在这皇宫之中充满了阿谀奉承、尔虞我诈，你们母子能有此想法，好啊。你来了。参见公主。不知公主叫微臣来此，所为何事？你我在宫外相处多日，为什么你就不能喜欢我呢？公主的心意微臣一直明白，只是微臣不能接受。可是皇姐已经远嫁蒙古，你就不能试着爱我吗？请公主原谅年羹尧的固守执念，即使荣县公主远嫁蒙古，可我依旧爱着她。为什么我做尽一切就是得不到你的心？公主，微臣已将全部身心交付给国家，儿女情长之事微臣已经不再去想。温县公主身份高贵，
为黎大方，微臣相信公主一定可以找到一个满意的驸马。希望公主不要再将时间浪费在微臣身上。过几日，微臣要到四川任职。若公主无事，微臣先行告退。年羹尧，我是不会放弃的。太子请留步。如果是那天晚上的事情，我想你不要再提起了。那如果我怀了殿下的孩子呢？什么？我怀了殿下的孩子，千真万确。石元炳觐见。臣石元炳叩见皇上。平身吧。谢皇上。石爱卿有何事啊？臣是来给皇上道喜的。何喜之有啊？回皇上，小女贺兰怀了太子殿下的骨肉，您的皇孙。果真有此事？此事千真万确。跟着说说。一个月前，太子殿下与小女贺兰有过交好，贺兰一直瞒着微臣，现在怀了太子的孩子，瞒不下去了，才如实告知微臣。儿臣给皇阿玛请安。起来吧。太子啊，你来的正好。刚刚石大人告诉朕，贺兰怀了你的孩子，此事你可知晓啊？青石粉黛伊人，渐渐变路人。安妮无声一色，拂过了清晨。幽怨垂角宫门，谁人默默体温？爱过一抹红尘，花舞沉蝶，清白凋零，我自认。低宫无非错对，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，独留一身。情恨自多几盆，一路人尘。
痴人，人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星辰，去留一道红尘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青白凋零我自认，地宫无非作对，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，独留一身情恨自多几分。一目认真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一目认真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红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是的，我们一笑倾城。